子们又唱又跳表演，听我说谢谢您。为活动揭开序幕，佛光山凤山讲堂日前举行好苗子幸福学堂青师茶话会，让与会者欣赏童真的歌声与任性表演。好苗子为家长们奉茶，感谢他们的支持与照顾。接着以精彩的三好歌、十修歌成果表演。我会继续努力认真的学习，谢谢老师辛苦的教导。我感谢爸妈带我来好苗子学堂上课，这里是一个好地方。因为好苗子主要诉求是要求品德，我觉得品德对一个人影响很大，而且生活教育必须要从小做起。这里是一个宝塔，以后不管遇到什么问题哦，大家都能够想到好苗子带给他们的一种什么，一种感恩的种子，祈福的种子。珍珠宝玉对儿童都能赐予慈怜爱语。觉海法师临终攻读为儿童祈愿文，并颁发好苗子祝福礼与结缘品，祈愿孩子们在未来能够牢记星云大师三好四给的精神。人间新闻台北高雄综合报道。